朋友们，援引最初新华社的消息，由波音公司设计和制造，隶属于国际通信卫星公司的一颗卫星，在这2天解体了，产生了大量的碎片。这个公司说，我们正在与美国波音进行协调，来好好探讨一下究竟为什么会爆炸解体啊。这个公司呢，它的年龄并不大，2016年制造，2017年投入使用，主要为欧洲、非洲和亚太地区的用户提供通信服务。本来设计寿命是15年，但是今年仅仅使用7年，完蛋了。为什么会爆炸？一般情况下大概有3个原因。第一个，被太空陨石击中，有一些小陨石飞来飞去击中，爆炸解体。第二种可能性，被其他国家攻击了，爆炸解体。当然还有第3种可能性，质量不过关，自己运行的过程当中爆炸解体。其实我认为质量问题的可能性是最大的。为什么呀？因为人类发射的卫星在太空当中，并不是说它就没有任何自我防卫的措施，它有很多措施，至少有6种措施可以保证卫星在太空当中运行良好。和本案相关的有2个措施。第一个，卫星尤其是运营商会定期清理轨道，提前走一走，看一看有问题，及时解决。你比如说咱们国家的动车，任何一辆动车最早那一班出发之前，都会有一辆空车先跑完整个轨道，来确定没有任何问题，然后呢真正载客的列车它才会出发。它不可能让你载了几百人上千人，在没有确定轨道安全的情况下高速运行，不可能的。这个大家都知道，卫星也是如此。另外一个措施就是卫星本身自己具有态势感知能力，它自己能够主动探测是否有危险品，快速靠近，然后呢它自己会主动做出机动变轨来进行规避。所以朋友们，那你们想一想，我说的这2个自我安全机制是否就可以确定就是它本身的质量问题？就是质量问题。而且这已经不是波音公司仅存的问题喽，波音公司现在问题很大。你比如说他自己之前那一个客机的问题，经常出现要么掉轮胎，有些时候掉舱门，到处掉。因为它的飞控软件出现的问题，已经导致好几次坠机了吧，这都没有解决，这个问题多大？还有呢，送往国际空间站的2个宇航员，本来说你们出差8天就行，结果最终现在我们都知道了，是8个月，到明年2月份他才能够回来。你们制造的航天飞机漏气，准备回来的时候发现又漏水，朋友们，那你们说一说，人家怎么愿意做现在呢，只能依靠马斯克在明年2月份把人接回来。所以说波音公司呢努力开展的太空业务，现在发现问题很大，它根本就不是一个非常厉害的太空相关的公司。卫星出问题，然后客机出问题，航天飞机又出问题。所以这次它的爆炸解体，至少在我看来不是什么新鲜事。你将来还有可能发现波音公司制造的其他战斗机啦、导弹啦，也有大概率会出问题。因为这家公司现在在我看起来已经到了一个爆发期，就是各种毛病快速井喷的一个时期。这就是说它过去这几年甚至10几年的工作有重大问题。而且这对波音公司来说还不是最致命的，最致命是以下这个问题，那就是他们又要罢工了。波音公司
有大约 3.3 万名员工之前闹罢工，后来与波音公司达成协议，要增加他的收入，但是达成的协议在经过工会投票的时候没有通过，有60%多的工人投票反对，所以波音公司呢没有办法，又要重新谈。在达成协议之前 3.3 万名波音工人将延续持续了长达5个月的罢工。朋友们，那你说一说，那波音公司怎么办？罢工了，没法生产了，告诉我你能怎么办？前几天波音公司刚刚宣布一个消息，要卖掉某些部门。为什么呀？省钱呐，财务已经不允许啦。所以说波音公司现在的情况就是财务问题、工人问题、质量问题。第3季度波音公司亏损了 61.7 亿美元，一年要亏200多亿美元。朋友们，一个巨额亏损的公司，一个还有重大质量问题的公司，一个工人不断闹罢工的公司，哎呀，那你说一说，他到底前途何在？我真的不知道前途何在。我认为现在波音公司的领导人应该是一个头两个大，他实在是没有办法了，怎么办？请告诉我怎么办？工会他也搞不定，质量问题他又解决不了，还有很多历史上的案子要等待去赔偿人家。朋友们，要不是因为之前和美国司法部达成协议免于起诉波音公司估计早就完蛋了。但是我认为即便是现在这样的波音公司又能坚持多长时间不好说，完全不好说。之前之所以没有被美国司法部刑事起诉，是因为美国政府包庇他必须得保护自己的企业。但是现在出了这么大的问题，还怎么保护？即便美国政府保护他的产品，还有多少人敢买？请告诉我，还有多少人敢买？不敢啊！这就是为什么波音公司他现在卖出的客机非常少，在今年9月份好像是卖出了6架还是几架飞机，个位数。那你还搞毛啊？把现有的订单都交付完毕之后，波音公司就准备破产倒闭吧。所以说他没有办法了，这就是他面临的现状。其实你说这是美国波音公司的现状，又何尝不是现在美国的现状？你看美国这次总统大选，朋友们，我们就不说历史上很多那些问题，就是这2天发生的事情起码让我个人大跌眼镜。你就可以清楚的看到什么叫做财阀操纵选举、操纵政治。朋友们，马斯克为了给特朗普催票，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每天抽一个人获得100万美元。这些人呢，都是成功在摇摆州帮助特朗普拉票的人，每天100万。特朗普要被马斯克挹注大约4700多万美元，有人说花的可能更多，这已经成为事实了。就在昨天，比尔盖茨宣布向哈马斯阵营注资5000万美元。朋友们，5000万美元哦！在前不久，马斯克公开说，只要特朗普上台，他就会披露罗利岛的名单，其中就包括美国很多的名人，他就提到了比尔盖茨。朋友们，提到喽。所以说现在特朗普背后站的是马斯克这一世界上最富有的人，哈马斯阵营背后站着有比尔盖茨等之前最富有的人。你说他们能不能操纵选举？当然可以了。有人说美国还有这么多小额捐款呢，小额捐款没有用。你知道美国在所有的总统候选人的选举里面，小额捐款大约只占 40%， 剩下的 60% 都是大额的企业家或者财团法人捐款，他们才能够决定，他们手里有钱又有媒体资源，才能够帮助你很好的进行广告。他不会直接把钱给你，但是帮你做广告，帮你租借场地，
帮你给员工发薪水、制作宣传材料，这些都要花钱。所以说，你们知道没有？现在美国2个总统的争夺，表面上看是2个人，实际上是2股财团力量的斗争。他们无论任何一方选上，都是为财团服务。那谁又知道马斯克和比尔盖茨背后没有什么合作关系呢？谁知道有没有啊？所以说啊，在美国总统选举，有钱不一定能选上，没有钱一定选不上。所以你说你有民主，你有自由，我承认在某些时候有，但真的又有多大呢？还有美国这个国家到处惹是生非，陷入俄乌冲突，陷入巴以冲突，现在还想去挑起朝鲜半岛的冲突、台湾问题的冲突、南海问题的冲突。请问你现在的国力能支撑多少冲突啊？所以我说，这就是这个国家自我消灭的标志。所以我建议咱们中国人呢，暂时不要去惹美国，他现在已经走火入魔了，他已经疯了。在这个时候，你如果去惹他，你要知道乱拳可以打死老师傅。所以说啊，你就不要去惹他，你让他自己在那走火入魔，让他自己在那左右互搏吧。总有一天他自己会把自己全部打烂。都不要中国人出手，我们只需要去接收即可。所以在他发疯的时候，中国人加油努力，快速超越，这真是一个历史老人给的绝佳机会。